咳嗽运动，目的为松动痰液，将其排出。建议采直立或上半身前倾方式为佳，每轮进行5次。首先需先深吸一口气，使肺部有足够的气流，接着以腹肌用力方式将气哈出。若腹肌无力者，可以以手加压方式采负压推挤法将气哈出。您准备好了吗？开始进行咳嗽运动。深吸一口气，用力哈气，再吸一口气，用力哈气。假装自己是功夫巨星，哈气时摆出自己喜欢的动作。再做一次，吸气，用力哈气。最后一次吸气，用力哈气。恭喜您完成咳嗽运动。